不行啦，就上渣呢，我是不爱渣就好。不太确定。用个啥咯？这下阿姐直接香港的就会介乱。你我真控制叫做牌的东西。对啊。他在那个咧，懂后处理，懂他，嘿，懂讲。你要试它可以生吃吗？对不对？试试看啊。你做在喜欢没？我先问过他。还有冻巧跟糯米椒炒蛋。对。哦。会抢哈？你有煮饭吗？有同你放假玩饭哦。这是个西餐的千层面啊，以前能用一点吗？你直接跟他说我们没那个时间。哦，还没该按多时间。那椅子马上走哎，很用心哦。对呀，该不会在这冰箱里出现这个吧？哎，没有。冰箱一定要放食材，也可以放盘饰啊。1、2、3，大家不给他一点掌声吗？他好孤单哦。老公，你要不要加码一下？大批多钱5,000，1万5,000了啊，5,000好，5,000好，妹妹500哦，全部3哦，什么 ？Hello， 各位电視機前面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他就手語獻唱啊，鄉親朋友大家好。歡迎收看一家之主，大家民族。中白跳。今日呢個來到也嘅新竹嘅鳳凰山區。冇錯。中北來嘅時間呢，包括嘅理事長和嘅所有嘅鄉親證人當熱情嘅招待。係啊，不錯你馬上就過來。上一擺那個時間係挺貴嘅體育節吧？哦。今天加開場次，因為你下邊嘅來賓哦，真正動眼睛呐。參加東北煮菜。你還有去聽呢？冇錯。很會煮菜的來賓會搭配嘛個廚師你哦，超浮誇的。而且哦，今日來嘅潛水站呢，清一色都係厲害嘅姐姐哦。冇錯哦。也就當腔啊，今日帶來嘛個腔數嘅料理呢，大家過來看啊。先來分享到今日嘅評審先生，之前來分享到嘅係安妞馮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馮嘅，大家好。哦，前面這個浮誇系的代表啦，哈。哦，始祖。但是我在傳界也有一個浮誇代表。首先來分享係林迅吉林師傅。大家好。阿杰師傅好。接下來呢，分享到風吹嘅係來自富橋嘅表姊妹哦，分享到小妞子妞下姐。歡迎。大家都看下攬出嚟一片咪係這樣寫，冇有記得係梁子所，姊妹見到千件花。歡迎，大家好。兩位咪係夫橋人啊。而且我感覺金髮姬她的髮色是我羨慕的。哇！下一集期待你哦。最多來自富橋呢，安度吼。請問一下馮翠姐姐吼，富橋一到尾啊，人家就菜天有推薦嘛個好高好色好料的嘛。個富橋鄉嘅哈，個富橋嘅羅富橋嘅山頭怪就見個金絲樹，嗰度啊前後料啊哈，就個葡萄哈，那個趙新頭又係你阿門啊，就動嘅係嗰度行路，啊這個當過嘅時間，行路個當過嘅時間，差在那邊當。可能哈，差唔多按富橋鄉啊哈，嘅風景，清涼一片正，啊，跟住啊又當到嘅通化，又通化，又通化下巴又都好嘅，給我落頭髮線啦呢。他講咧，又慳嘅時間呢，做得都係個夯夯嘅。其實哈，都要行做 Tiki 就發現到，他們真的。很快就到後花園了。剛要有口技，口技欣賞，剛還有不然馬上又都要安講嘅室外投演。沒動把海啊。對啊，還是我們搬過來。也可以哦。豐城社區有這麼條音啊，張六合之光，我也自己講。張六合而已。哦，張六合。富橋哦，攬出嚟一片哦，沒有推薦而家係好吃的一個咖啡廳。嘿，喝咖啡，哦，做嚟拍照，跟。當然都去該打卡，照相。不過真件動獎做嚟去啊，風景你動好看啊！動獎哦，夜景。中國呢看富橋，不過吼，你去到室外投影行一下，哦，就到一個較高嘅景點，再來看好風景。每做得尋到一個唔單止好風景，沒有好料理嘅地方，就得空下來度過一個美好的假日。那麼做來吃飯啊，不過呢，馬上就來進行體育館嘅挑戰。色色變好菜，兩嘴用剪刀塞頭部嘅方式，輪定撲變上地度嘅食材，撒定愛啲寒天嘅時間地度，做出無窮樣嘅變化。先來兩嘴會抖出乜嘅好明星呢？一家之主用下來吃好菜咯。
观众朋友都会一关呢，你看好了看一下，到底一个神秘的冰箱底度最圈有嘛个好料诶。讲哦，根本的变相哦，冇主题，因为人家打扣篮球地哦，非常的家常，各式各样都有哦。来，哇盖，哦，它是喝的很杂。你会觉得这个很熟悉？烧饼夹蛋，烧饼哦，该不会把蛋拿走了吧？哎，莫乱啊，因为你要可以上。太残忍了。好了，不过两点还有这个秋葵，牙头哈，对，该爆烧米，该点美管头诶，太乱，这个是那个卤味的好朋友，好吹，嘿，冇错，哦，你要动体片哦，这个是素的，哈，是带的，那它就叫泡菜，欢喜嘅泡菜，你看嘛个，哦，这个我超爱，东马豆改个青鱼管头啊。个半条，它刚腌板条，其实还不错哎，因为有主线，就是不要拿这个就好了。那个冷掉了。好来，我有教你抱歉。好，等一下有调个200个剪豆沙头部吼，现章嘅该煮做啲先选2行，总共做啲选4行来煮出里头好料理。我们说，故事一下呢，Andy 就说先来进行小组讨论哦。好，莎来，该下看到安豆的食材哈，又对哪一种？他就嫌弃鸡蛋，对，我也觉得鸡蛋。有冇有想要哪几样的喜欢？就是秋葵、玉米、蛋，或是说那个火腿还是猪肉都可以，这2样。泡菜或青鱼的那个罐头，我觉得2选1，因为我们要有一个味道。泡菜、秋葵、玉米粒呀、蛋啊，那个肉好了啦，肉、鸡肉、素火腿。假如泡菜仅仅不一纳得，我们就抢青鱼罐头。好，玉米哦，炒板条嘛。等一下，我们如果第一棒赢的时候啊，就是要先选那个卡布布尼嘎现在喂，你要拿嘛个半条，要么素火腿，那个会拿比较快，鸡胸肉也会拿比较快。对。那假如哦，万一哦，个板条不给抢走了，我们烧饼呢？烧饼真的选烧饼？对啊，烧饼加完配装个加落去。好。如果第一棒我们赢的话，我选拿给卡布布尼嘎现在喂。重点是我们剪刀石头布一定要赢。好，我们用吓人公式，海上哈，好吗？来，徐步来，1、2、3，加油！好，然后呢，两组队已经讨论好些，我们先来派出第一棒来猜拳喽。好，提前为我来剪刀石头布，金发阿姐，来，预备起。他可能会大声吓人，不要被吓到，因为他队长只有那一招而已。来，预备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我们赢。来，这2嘛，就进。来，两样，乱选。来，烟又不行呐，又上渣呢。我是不爱加就好。看谁哪个呀？我们先拿2样，一个人先拿2样。来，确定要先拿这2样，对不对？对。确定吗？对吗？好。你看阿姐，体育红讲的就会盖乱。来，给好，先拿一拿。金花姐，来，2红。好，开始点板条了嘛该。泡菜 good，哈哈。对，我们都没有选到。你考题目板条？我们不用啊。哈刚你好选板条哦。我们不一定要主食哎。好了，听一位，来第2棒，来，好，预备起。剪刀石头布，来，快去！你他啦，好拿那个嘛该？玉米好了啦，玉米跟那个，你这样拿，就这样子拿。哎呀，还有包去够吗？对呀，够吗？那个，对，我先讨论一下。秋，你确定要秋？是不是我们讨论太大声了？对啊。好啊，那就亚特啊。好了，我是呛菜哈。好，我们有2项被选走。然后像美琴姐了，我哋都要选对妹2项。好，最后2项哦。马改，烧饼有个淀粉嘛？哎，对。烧饼我里面还有可以给你哦。要烧饼。看你，我们看剩下什么？没了。这个太难入味了。米汉，米肯姐，你莫煮菜哦，莫太那个。还这样子。是我不会做这些这么乱。你不应该都有半条嘞，是那个是要咯。可是这个跟泡菜会不会抢味？那是按然后嘞，来。
按你说嘞，我们做2道菜，好，好不好？好。按饮料。这个李宇有跟我们讲要选对队长啊，哈，对对队长就是好的开始哈。看起来，咱就会做两头菜，可能啦哈。好，想一下。好，两队都已经选好7个满意的食材，马上就要进行踢馆的挑战。两组偷偷的食材，其实没意神奇，不过好得咯。冰箱里面冇挺奇怪的东西。係啦。风水请问一下，有信心吗？有，加油！加油！来看一下，咱出的一片感觉，信心。有。好，加油！两队都已经准备好势，马上来倒3、3、2、1，抢开始！哇！其实我说真的。这一季开始啊，有多位爱广告后啊，我每一次都变得很忐忑。你用不用讲？因为真的就因为本身来比赛，你都是那种料理脑年嘛。对呀。可是会被这个拖累啊。你们为什么要抢走我们2样？老实说，是不是我们讨论声音太大？没有啊。没有。所以啊，有默契。对，今天卧蚕打比较亮一点。有发现。哇，常常来看。来，我们这很厉害，2位姐姐。你用茶还没平常时就系煮菜的师傅哎，系冇？系冇？家庭主妇啊，家条妹有多3期天数呀嘛该？有啦，有过有啦。来，老英讲，吉良沙丘一位哦，是创办人呢。嘛该创办嘛该？来，自家讲。没有创办，什么是发起人呐？发起哦，信用卡的吗？没有啦，我们是那个运动的啦，跳圆举舞的。哦，圆举舞啦，对啦。可以跳一下看看吗？啊，现在这不方便呢。哦，对，看到了。什么？今天没穿高跟鞋子？不要穿高跟鞋。没有穿。都是要穿布鞋的。等一下，姐姐，你有3条乱摸用它吗？这好比冲着哎。你好贴心哦，姐姐。咁睇嘅。你一听你要用拱落去，你是打落去。当然要啊，开什么玩笑？你要按豆乱做嘛该？你为什么不生一颗蛋？那一路该。我们现在是淡淡的自由。那个做嘛该条路？阿娘啊，走出了你死地了。哦，走出了死地呢哈，好，死地的哈。对。那你有没有用炒给呀？还有都用炒。其实我想到一件事，我们既然这么多蛋，你没做的只有茶碗蒸哎。那蛋还不够啊！所以你有这比较还咸难款。可是我跟玉米浓汤，我会用果汁机先打过。哦，像个饭挂浓汤那种。对啊。好，你大家过多做来咯，哈，好，加油。好。阿姐，爱你来嘞。哇，这个厉害嘞！那个如果用拔的蛮好吃哎，撕开来。你有点地。不是什么？我们是不是声音又太大声了？没有。我老讲，你等一下看到阿姐爱用拖一下个哨柄哈，等一下哦，它会变身。变什么？变莫讲，等一下看一地。同步式嘞。哇，骨头最好选时间，最好选。我会觉得我们2队其实该换队长，因为那边是工会刘队长。锦华姐很酷哦，佢系工会刘强。莫金系副球柴田英，阿姐系副球柴田英，不过佢讲死人。一把劲，你现在比锦华姐会讲话吗？我爱玩。你要完全控制叫做埋的东西。对啊。你看等下我哋懂后处理，懂趴，懂夹。你要注意哦。他可以生吃吗？对不对？试看啊。你做来试看呢？试试看。我先问过他了。哎，冻肠跟糯米椒炒蛋。对。又长哈，又煮饭吗？有同喺放假揾飯啊！2道料理係嗎？一道題呢啊？一道料理。通常一般已经看到哨柄细节咯，都是包起来，一定要下做加番茄的饼哦，铺台啊，等下个酸红看又个碎碎的。这要干嘛？我不给洗了呀。法式都当过。哦。该这样用心。嘿。你要完全控制叫做埋的东西。对啊。唔怕等下我哋懂后处理，懂趴，懂夹。你要注意我。冇干。好，我哋阿叔会好祝贺咧。好，等一下我都出来哈。好，先摸一下。好。哇！有做茶碗蒸。茶碗蒸扁头。茶碗蒸扁炒蛋。
你好食嘅用下燥豆嘅卵，也係下濕豆。好吃的，好嫩那可以了。好嫩是芙蓉蛋对，哦，好湿的。安时茶。不要定义我们的蛋，好了。我跟你讲，我超喜欢吃那种饭店的这种软软的蛋。欧姆你那有没有酱油哈？两片。你看一下你一片抓腌的狗香啊，是油頭油係嗎？嘿，那個條件該打軟奶油啊哈。軟哦，軟氣。軟氣，嘿，對，這樣子。啊，你們打軟氣嘅意思就係代表講軟風很有寸哈。冇寸啦，冇寸咧。冇嚟啦，冇啦，唔係啦，應該用的等下。米酒啊，嗰啲啦。米酒係啊。呀，米酒嘅啦，係刺身啊哈。刺身啊。嘿。呢個炒雞肉係嘛？衝啊！你個雞肉會調少嗎？我其實落去炒係啊。還好啦。你個雞肉一下子落去了。係啊。我這樣子。差不香啊。這樣子，我成哦，你最終就會落。我們這是 test 而已，還有一堆啊。還好。哦。但是緊緊就失敗哈。出事誒，反正備胎。他哋要落去嗎？一下，好棒味的。最後。對，玉米。哎。做還是我們來炒飯。玉米雞肉炒蛋啊。有炒蛋啦。調味嗎？一下講哈。包熟幫來。你咬到幫。我同事。我了解。炸完，了解。啊。不要這麼多。會怪到咯，我管到。你講韓國學啦，有大專業啊。好嘞，我來人家講到吼，因為效果冇按好啦。其實這一道菜很下飯。高湯。那個北小地都有亞的菜葉發變這一道菜就可以配一碗飯了。你要想這種事情，對。其實對阿妹來講吼，看到變相就嘛個全部炒落去。好了。你都要記唔記先哦？肚肚好嘅什麼都好看。我哋攞菜差唔多好靚呢哈。而且是馬上按強啊，跟兩個睇落去切到。好看啊！哎，當場跟糯米椒炒蛋。對。哦。要強哈？要煮飯嗎？要同你放假揾飯喎。所以安源是差唔多好靚呢。係嗎？冇全啦。好，咖喱火鍋嚟咯，好。呢一片看起來動香哦。你天愛呢啦，天愛嘢啦。你下看起來幾條食材全部切油細隻。但古數睇爆落去係冇？冇。而家講愛鋪底啊。啊？古數可以蒸給做榻榻米哦。啊，板條係做乜㗎？炒啊。千層板條。係炒啊。用千層麵來用係嗎？所以燒餅真沒啊，炒啊是不用乾鍋。然後你那個，你水水的，你椰落去啊。從來就這個是個西餐的千層麵啊，一層你才能用一嗎？你直接跟他說，我們沒那個時間。哦，還沒該按照時間。那我問你燒餅嘅感覺啦，包起來的那種感覺啦。那先讓大家分享一下，應該他炒的時間線係標嘛？蒜頭，然後加一點辣椒，炒好然後不用加火腿。啊，火腿怎麼解？我先落去。讓炒起來，讓味較香。啊，你老公好學你頭菜嗎？冇煮過呢。等他是7款啊。他特別來看你呢。你老公都呢？老公，你叫老公，大聲叫。老公。你們兩個人會。那個是我的，那個老公。是他的。喂。好，那景華姐叫一下。叫老公。那個弓要拉長音啦，我們在車站裡面。預備起。我夠了。老公啊！他是講你叫看。海陸。又不是我老公。這樣會有人回啊。老婆。好惡心哦。前面啲係浴房。你下做啲開題房嗎？做哋咧。好啦，對，你都算你啦，差唔多嘅。呢條款啊，好學咯。對啊。好，來。好。天長馬上嚟都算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出來試試看下體育館地圖，內部開咪試卡站對呢？贏過來體育館的挑戰過後，我覺得其實大家廚藝都會真進步，這樣我們自己也是。看啊，看起來不起眼的菜色，卻變成2道米色，太強了！試試看那風吹嘅料理哦，這是經典的便當菜。哎呦，營養午餐啊，你聽我有兩套菜，可能唔係兩個頭啊，係生的瓜。那你們去便當店、自助餐店，一定會咬這一道吧？不會。為什麼？
因为我会夹比较贵的。米头条到肚肚吼，因为就像以咪刚刚姐姐有冇有先老乱地度讲一些水的关系，不说呢乱有时来较温暖啊呢，或是也当炒饭，你这样看到，哎，帮我们拿一袋盐巴过来，有滴滴碳呐，哎呀，好，我冇介梅。口内有学个梅口味哈冲，系啦，伊一家又写好含掉。哦，华姐喜欢重口味。好，早上来食看蓝水聊天，做个炒板条烙烧饼。泡菜炒板条好好吃哦。伊当有上班的地方就会老呀，切到油油的。古种生拉起来的时间，我说过，有一些种炒台面，没有一些种炒意大利面那样子。放等下给看下师傅有冇用给有干嘛呢？两位姐姐知道用办嘞，我看唔怕冻好是半条哦。哦，唔讲来看到还就还好。你也较好食吼。我知道你下套菜啊，每半块来食啊，一听我乡下热好食，怎么香？怎么那么厉害呢？我也觉得很厉害，酸酸又脆脆，又有个半条梅头，我知道赞。韩国热听我老金发也在讲一下，鸡虽然改下吼冇长出，不过皮料啊全部系鸡准皮的，对不对？切菜啊，切个火腿丁啊，所以小细节看大功夫。等下豆仔师傅用我们评分来夹给的看。就像齐师傅抢本分数。风吹日本，大家来看一下阿奇师傅抢不服输。蓝吹日本，日本香手。其实两片做的是冻好式，从该加上口味安样甜哈。俺某本该难对是正炒落去该烧饼话全部辣，正菜用因啦。俺某本该红对去从外面冻紧，那给挑梅到该有该青丝的该炒，连梅头拢出来。俺咪做咧而家小小煎，从该伫该卤该煎嘅有时这样做咧冰点水，打水落去，其实都咸嫩。好，我阿基师傅来公平。用煮就煮到冻好些，两杯本两个蓝推两片的这个调味上处理都冻好，有一个层次啊。粉推两片的味道上冇乜嘅问题冻好些啊。有一个小小建议，就得两个那个用骨头都得切较细啲按样，要较夹熟按样吼。咁啫。第一关地图呢，个个得到1分，不过三下来呢，本太下先休息一下，好好来吃东西，可能给你甚至师傅带来乜嘅好菜，老太下分享呢。师傅出台菜。好，又到了甚至师傅呢，我来表演好料理的时间呢。各位姐姐有口福喽！好，给你菜名係乜嘅呢？吉中肉排小汉堡。而且是素肉排。哇！小汉堡。来，给你食菜用哪一道？大概係我自己做嘅小汉堡啦。好厲害！兩片一餅哦。这是小汉堡，就用大概中筋面粉啊，含有酵母粥。我用那个气炸锅烤，160度烤大概8分钟，就走出来嘞，做两个嘞。哇！气炸锅不见你加油哎！你这样都没有刺激台湾面包店的经济，那走就好了，自己做就好了。哈，含有大概宰个植物肉啦，未来肉，含有tomato， 大概节瓜我觉得东后西啦，有点脆东后西，含有个哈嘎个吉中。美乃滋含有脆布，含有脆布。大概脆布呢，会帮伊咸，帮伊炒过，而家香味将会出来。好，那首先我先捞了解大概植物肉帮伊冰下来。台家第一个植物肉地步系嘛解吗？耶。大概地度呢就该大豆，有时候就捞了解黄豆、大豆，还有该豌豆这种东西。你看出来整根冻成高样嘅，有像绞肉哦。挺香嘞，都香哦，都香。植物肉没有老给带出精神。它本身跟粘度就足嘞，不过不给带，让它有一个比较结实跟那个口感呢。我跟梅头嘞，口感呢？口感其实吃起来就跟大概一般的碎猪肉同样。它可以生吃吗？这么的，试试看啊。你做来试看。试试看。我先问过他了。好，你捏球球。有啲像个狮子头，跟羊啊强羊，差唔多。那我最近可以是吃斋的吗？真嘅哦，赞哦。那天公你没有是斋的，要强下些咯。我现在都吃斋。然后呢，都得捞一丝的油，你刚刚这个没有调味嘛，对不对？它本身就有一丝丝的梅头嘞，大概素呢，都得捞一丝的油，帮佢滴，按用素就唔会黏的。哦。
，logo 是有下人呢。系啊，师傅是师傅啊，在两行时间呢。系啊，紧做出来紧的吼，有30公斤的哦。啊，按照3个，他就30，再紧10年。因为他从负12岁开始做。从谁年啊？啊，慢用出来是开始。对，都。18岁了。一直马上走哎，自家做嘅。很用心哦。对呀。该不会现在是冰箱里出现这个吧？哎，懂吗？对喽。这冰箱一定要放食材，也可以放盘饰啊。1、2、3，大家不给他一点掌声吗？他好孤单哦。你今日会做汉堡，佮代表说你底部的汉堡肉出来亮亮，吼，大概本来种个圆圆的就做对了，吼，本来切一下，就变成肉排了，哦，等下哦，本来煎，哦，哎，信上，因为应该看5倍汉堡肉，还会掺到的红萝卜啊、葱头啊，嗰种。嘿，种爱呢，爱迄老了解客家嘅吹布，哦，因为了解无嘛该扣干啦，啊，我会老一岁的该吹布。这里面已经有了吗？对。所以它的咸度已经有了，咸度已经有了。所以牡丹肠加菜脯啊，加鹹菜、泡菜，你做得。好，兩片哈，本佢煎一下那個節瓜。大家日本會學節瓜嗎？節瓜是該煎啊，是同我是咧。煎過之後嘅甜味會出來。冇煎到香熟。冇要香面。有種應該會加起司啊。好，那個小黃瓜幫你切，好泡泡嘅就好嘞，等下不用送去。剩下來的給姐姐們敷臉。好。一煎過嘅食物攏有強溶。係啊，強溶啊。好，那個 tomato。大家豆腐卡會做漢堡嗎？漢堡唔知道，冇做過。好，那個好 tomato幫你切，哦薄片。因為兩個一般都用個牛番茄較多啦，啊，唔過我基本上做個小番茄，哦，所以用這個小番茄做得咧。像兩個節瓜，佢煎燙熟，會燙軟，會冇好食。可以脆脆好食。要就本來就水分較好食。真的哦。一大把要跳去落去煎到軟體、爛體。我梗唔好食，是好慢。冇學咯。好，老師嚟講，然後咧，好，這樣有點基本該調味啊。好，那個漢堡，好，幫你煎一下。好，用 C4 煎就好了。我幫佢配過啦。哎，會唔會較好食？這個怎麼看又熟又冇熟？청양肉強就好，老水啱啱就好了。好，那個黑美乃滋，然後點下那個醬料，好，還有個好，還搞個雞醬。哦，有嘛？這跟你女朋友一起去買的。係啊。你還教她客家話，對不對？對。哦，就會沖那個法式個芥末醬啊。哦，較好食。做得自家挑啦，看自家口味啊。好，一張食到酸酸的。係啊，有時候挑個蜂蜜芥末醬。哦。酸甜酸甜。哎，酸甜酸甜。好，了解節瓜，哦，不用送來。哇，好讚哦！你要順時就正常嗎？還好，哦，就不用送去就好了。你用為了節瓜落跟漢堡皮的強龍太細啊？係啊，差唔多。好厲害哦！了解。生的瓜，你不用送來，本來就個脆脆嘅口感。哦。啊，等下上下都問師傅。嘿。漢堡啦，我給做麵粉嗰個比例有幾多？比例哦，那通常100克的麵粉會用50克嘅水，2比1。大概酵母啊，差不多3克到4克就好了。酵母好多其實都是好蓬鬆啊，啊，基本做漢堡是好硬性的，結實，好結實，結實啊。人家凍起台嘅未來個，一地背還有菜脯呢。係啊，但是人家菜脯又先走過水嗎？有哦，姜會燙鹹。啊，我先炒過嗎？會炒過。抱歉，你等下又是被我爺一口吃哦。當然，當然。好，大概雞醬嘅美乃滋不用送來。好，大概漢堡。好，然後就準備配大概叉子。這棋子馬上做誒。我自己做嘅。很用心哦。對啊，人家當過很有寫嘅就。問大家看一下，真是一家之主。我真的覺得你是台灣未來之星。我真的一定要鄭重的誇獎你，他真的很棒。家的這個印表機
话术好高哦。对，真的便利店啊，耶。便利店。哦。哎，而且你看几度后，它有算好大小。重点是什么？双面列印。没错。那么厉害啊！较贵呢，较贵不是，你算到肚后，它这是很贴心的做法。该不会现在是冰箱里出现这个吧？哎，对了，可以串培根啊。你说冰箱一定要放食材，也可以放盘饰啊。对，好。好喽，哇！极酱肉排汉堡，按钮就后 C 喽。做的爱吃哦，买吃到这个农享饮食可以改成我们的一家之主镇店之宝汉堡的宝，你不觉得我取得蛮好的吗？对，汉堡动不问命呢，别太慢，别太好吃太困了。人家快乐哦，是很百事甜甜。对对，竹子不能吃哦，哈，这个不要吃。没有人汉堡这样混口落去的。这个高度有点高哎。来挑战一下，挑战一下。有人帮我数到3吗？1、2、3。好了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，你有牙套。不要太整齐，要先做拉筋运动。好，来，好了。干嘛这样？太狰狞了。大家不给他一点掌声吗？他好孤单哦。牛下健身了之后牛班，在也牛后生嘛。我去汉堡没事。我来吃吃看，不太可以。就可以来未来肉吼，很好。它其实就宝跟而且个菜脯哈，又有 Q 感又有小咪。对，我觉得加菜脯浓厚哎。那这个未来肉真的很棒。对，真的很棒。它跟我食材你吃下嘅吼，其实 Q 感的老正经的猪肉，鱼肠、面包好些，然后这肉来讲哈。层次感很好，就是100度盖菜脯那种味道，刚好增加那个口感，就是可以慢慢的咀嚼它那个香气，而且这个肉觉得蛮特别的，第一次吃到这种口感还真的不错。其实两牛讲虽然是没正经的牛，冇给水分下倒掉，所以我觉得很 juicy。一种老落去按，味道是一级棒。系啊，酸甜嘛。嘿，佮个植物肉搭配，佮它个菜不是都有安尼。冻融合在一起，冻我些，有搭配个几种，加个美乃滋落去是冻白丢，冻有口感，冻我些。古说呢，睇起来都不卡咩做了吃周可能包括那个小汉堡都做起家来做哦。看看呢，实在咩系一种对 TQ 爱护嘅一种表现。一张嘢地都做研究嘢来看下来实在。不过呢，条件一毕业，马上就要进行最杯米馆嘅挑战。料理大斗西，大家顾客都有算係自家嘅好美食。兩嘴愛啲寒天嘅時間地度，用帶來嘅秘密武器，做出一出最戰鬥嘅世界料理。到底哪家嘅美食會較上癮呢？一家之主，叫下來大鬥西咯！哦，對啊，這杯米館呢，睇起來當然就要拿出自家秘密武器來，然後佢表一下來。風吹帶來係乜嘅咧？風球，用它飛出來。日嘅吼已經不失傳嘅呢，有上一台唔好做嘅。哦，我爸爸來講頭擺牙鋪啊，後特別就拿一來煎嘅鴨肉，係啊，叫清好食呢。自家冇開好味道，請問一下叫咩用嘅風球？帶來嘅料理我都媽名。百合風球肉。哦，百合風球肉，古時候就有一個。應講誒，這個百合這樣根莖這樣，來吃個粽啊，7嘎粽哎，來吃個粽。百合有吃過嗎？有，百合炒蝦仁啊，對，那是對身體一點很新鮮呢，新鮮的，來吃個。給正經對身體十分好哦。第二兩位發號，先準備得獎感言了啦哈，有信心嗎？有。我講，咱處理也偏厲害咧，因為秘密武器係乜解？油蔥酥，油蔥酥聽較做，今日我做嘅料理哦，糖講嘅菜名當厲害，但像糖嘅菜名，他們啲叫我做乜嘅哦？一起來好不好？圓圓滿滿。哦，圓圓滿滿。我先大膽假設，可能係撈板人有相關。嘿，
哎呦，又长，真紧，也还是不应该团宠哎。嘿，哦，不难吧？不难吧？好像不难哦。对。好了，你要认真慢慢，希望走出了夜后，不然等下打头名。好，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这样组都准备好噻，而且今天现场呢是很闹热，好多加油团啊！你看我们实在是地点，用下加油喽！现场马上开始倒算，3、2、1，抢开始！好，抢开始，稍稍开始。两组最美一罐的，一片系做吗？一片系就种树，都是客家经典。对。如果一整集来说的话，我最喜欢的还是最后一趴。哦，因为跟比美不可以这样最好吃的，对啊，口吃也蛮厉害的。一口吃，厉害。手上了。张翰，你看一下，下中一个百合好不好？这不错。中来它呀，还中来去感受听听。我大概都往操场做。它这个超棒的，你要上来啦，哎，上来哦。真的。看起来有没有要从奶鸡啊？这个花青素非常的高，对。那种发锤呀，百合。你就等一下两片全副糖果之后，要怎么改？好哎。要怎么跟做妈结合？等下，你要摸夹错。嘿，你要上来尿。咩是该新鲜的一天的糖果？因为它是根茎嘛，对，根茎它如果有奶啊，我有奶都弄不然的。可是也可以用一件先经过走马嘿，哇，那个好漂亮哦，那露几球的呀？上烟哦，上个它啊嘛，机长会入味啊，好香哦，还会入。莫非蛋抢是就做妈停，他就尬其他吗？摸。十盒绕个上面腌一下弄停。蛋抢还按用是冻香烟呢，香烟如果冻上个含住样吼。对啊。系么？冻上含住样哈。系啊吼。好，我们请各位大哥哥都转来哦哈，加油喽！加油！开始朝向喽。哦，对向嘅。扮真料哦，素扮演呢。刚刚我们都係啲米鉗子啊，你最也頭之前也做位貓嘅條路咧，做保險，做啲認識當到朋友嗬。係啊，交通到好朋友。認識按到朋友，上天是講話還會緊張咧。有緊張係，才是因為恐驚安真緊有緊張啊。因為老公在前面嗎？係嗎？你就不應壓力嗎？如果來咗啦。打挑名是錯嘅係嘛？係啦，但有冇人老公講？你講叫咩樣嘅話3000元嘛，嗬，我很比價嘛。好，我大風一下很比哈，我加幾多錢？老公，你要不要加碼一下？我加幾多錢？5000，1萬，5000啊！哦，5000，好，妹妹，5萬哦！哦，旋風山哦，旋風。警察局，你都不敢黑美娘露公主吹卡的，我就知道，今天怎么不是老公来比赛嘞？下次找他来。哦，要不要现在可以扣out哦？考试时就做咩甩锅呢？你睇这甩锅呢？哦，考试这么多甩锅，甩锅，他可能好会挑战师傅哦。应该需要做买东西。我哋要主辦人。主辦人。哦。兩味要配。你嗌咧陪同。做本嘢貼片用嘅。係。味道你有只節目個。係。哇。當然我做到最好。用心。我就發現哦，呢度嘅板真料吼係用蔥兒來煸韭菜吧？這個是蔥兒啊。佢條線加係韭菜係嗎？我有加，還有加蔥，有加蒜，還有韭菜。所以你睇下板真料全部要加蔥兒哦。以前愛嘅冇加冇香啊。比較特別係個莴筍啊。哎呦，莴筍怎麼個鐵絲啊？客家熟啊，哦。係客家熟。莴筍係樣嘅時節咧嘛。誒，全部啲好都有咧。金髮姐，你都不敢黑美娘露公主吹卡的。我就知道，今天怎麼不是老公來比賽嘞？下次找他來。哦。對呀。你可能知道呢。要不要現在可以扣out哦？幫我，老公幫我。誒，老公幫我啦。到底啦。老公幫我。而家老公咪係客家人嘛？係啊，哦。跳齊天煙。係，不跳齊天煙。其實應該今天是這樣，你跟你老公一隊，他跟他老公一隊，兩組兄弟鬩牆。哦，該做對了哈。哎，就會好看啊。好啦，你呢場歌嚟，等下歌到再來哈。好。誒，你而家咁機要整個水哦？燙一下。燙啊。盡死用啦。哎，你而家用下機太大材小用了。
他身为一个这个创办人，对，他都可以做这个摆盘席。啊，知道牛海基因馆没黑懂会注册，只是今天你们分配是我们的修牛记的主厨，对不对？有执照哦，厨师执照，哇，就这样哦。考试的时就做那甩锅呢，你看那甩锅呢？哦，考试这么多甩锅，怎么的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太轻浮。做唔得叫。那为什么平常叫我们甩锅？叫人家木团炒咪哈。甩锅，太款该他好会挑战师傅哦。有办？现在师傅要专门要甩锅。哦，吓到。那个猪牛应该还熟的啦哈，后来给加热听听啊。加热。哇，那我们差不多，请问一下最关米二锅改样吗？那么本走马，我们主角的味道再明显一点。对。不然等一下又被嫌东嫌西这样。所以你这个路该猪肉时间应该猪肉有同过系吗？有啦，冇同过咧。冇同過啊？有，係啦，以前就都係係。我睇過啦，會熟啊。已經哎嘛，哈，哎，對。你喺度細鹹哦。不要把我呛走了。呛哦，刚冲来的冇法度诶。哦，俺厲害多。这里要做嗎？係阿姐你做誒。係，錯。你會醉哦，你冇可能，你時間又會醉呢。那就不用做對。你冇按到啦，哎呀，全部都挨到跑過去啦哈。該做嗎？要教酒嗎？醉呢，有啦。醉哦，誒，我咪教水，有水哦。誒，做乜教佢教水？誒係啊。口渴不能嗎？今天的慢照啦。哦，我们今天差不多了，你先过嚟咯，哈。加油！那最好是板粘呢。我以为是胡椒粉。你還未知聽啊？你可以直接倒。擺落去時間係要小計。我們超愛。羡慕哎。金髮雞按樣都下，跟扮演真樣都下演，大家幫下香啊。按他染啊。這是誰教你的？婆婆以前都會這樣子教。對，這個動作其實非常的經典哦。做扮演就按樣下啊。動應該為到長時間會少掉少踢兩步哦，唔過兩先。昨天半幾下就會開演的，這個你也知道。好的，動幹啊。都開演的喂。嘿。剛你還沒差唔多了。秘密武器了。別叫我們細節就搞掉嗎？哦，冇。這個我們都平常拿了之後香水。我們都插在脈搏這裡。又想起係兩片。上什麼會是隻皮下？你可以吹，做唔得按樣做。你冇想去試看。做唔得啦，你要吹啦，就做了系列東西，冇浪費。景華姐，如果幫客人有的時候頭髮太乾燥的時候，可以潤髮呀。你沒有？那來過高了。哦，加落去。哇，漂亮哦。真緊又熱呢吼。油蔥酥係咩最擺米餅啊？嘿。誒，我真緊冇學過按用板粘料哦。又衝了，它又無水，因為油蔥酥口內要看一下哦，因為你還煮高高。可是哈，因為油蔥酥這我們在煮調酒，對啊，對不對？這邊後尾只是點綴一下而已。所以佢長為水母，長為表。哦，按一表東西。你泡到凍河呢？油蔥酥泡到凍河。加碼，人家。加碼。她老公要加50萬呢。50嘛哈。好，一來都算咯哈。好，天草馬松葵是都算。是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出嚟試試看啦！最杯麵一罐，咱要開料理較針對呢。最杯麵一罐呢，就係最有看頭的，因為這種做呢就拿出去個不卡最針對的東西，來試試看下你風吹嘅料理咯，吼。哦，啲做馬肉係香咩？很鮮甜，但是我走馬落去講，佢本身菜邊都很較鮮甜，很較甜啊呢，不卡斷呢。哎呀，哦，那真緊愛本嚟只做馬肉吼，一個讚，非常好食，因為佢本身嘅肉質啊又軟，唔會用硬刷，韓國嘅做馬吼真緊又甜。你要圓滿滿，很厲害哦。還搞西式底嘞。我們這邊已經等不及把湯圓快吃完了。打沙律，打沙律板單，打沙律板單。他剛已經好食板單啊。哦，你這個胡椒粉的味道很棒。你睇板單厲害哈，直接補貼一聽我切糯米，韓國就係加通頭，哦，層次好多。通頭同針的，他剛也是扮演角色嘅通頭誒。韓國人愛好食。
我们都比较好吃。冇可能，冇可能。两板人哦，该地板就还有一行厉害，就係我有食過加竹筍呢，我今年玩到波筍，哇，真勁厲害！等下師傅用慢評分嚟夾夾得看哦。都大成績，咁樣會係用班呢，想要搶齊師傅搶半分數。哇，冷水1分，我看一下啊，徐師傅搶半分數，冷水2分。怎麼會？我們遇上2Q 值哎，為什麼？為什麼？我們走馬單腳必出問題哎。豬肉有冇可能係本身剪到下拆掉，然後做是到下拆掉嘅。可是有經過按用後天嗎？做得下師傅做得剪到本身該豬肉嘅味道全部出來，更加好食啦。按你做嘛，真正做到當好食，是正常嘅豬肉冇剪到稍微微焦恰恰嘅。我本該藍隊啊，佢邊板人就當有層次感，有胡椒粉。未加到咁嘅強度，嘟好，又包地世界魔術，是到要斜當我食。好，阿徐師傅嚟公平。好，我哋本地嘅南推兩片嘅吼，但整個湯頭，還有個皮料，好多凍好，濕度就阿婆嘅梅頭，體積擺濕度，哦，本來就粗薑度啊，你整件搭配起來凍好食，哦，有很多個層次感。啊，風推兩片就像起師傅講嘅啦，那個豬肉啊，本件剪到擦，本件就該鍋氣，啊用會較好食咯，感謝。用嘅師傅都會做講嘅豬肉個較簡易下啦。哦。不過呢，不管聽一秒要聽一秒，都會你客家媽媽最讚嘅味道，馬上就來頒獎咯！耶！好了，今日成績已經出來，2組哦，四個媽媽都十分的厲害。風吹得到1分，藍吹得到3分，先來恭喜藍吹咯！恭喜藍吹得到加財金3000票，韓國呀老公嘅50萬加財金。哦，最後老公要加嘛？哎，你風吹呢？咩道厲害啦？得到嘅係瑞士盔甲不鏽鋼刀具組。哇！行起來凍內容哦。都係是凍好用哦。來訪問一下梅琴阿姐。一家之主哈，真緊哈，當好教，還有機會再來教啦。金花阿姐，我係都為阿嫂湊啦，佢嚟聊全好教嘅，還可以拿到獎。哦，冇想到。行白，你等一下老公窮下來，好不好？期待哦，恭喜恭喜！恭喜！好啦，你風吹兩位姐姐呢，真係咩動厲害啦嗬！先問看下你小玉子，禮拜來參加新定樣班，留大家分享一下咯。唔是參加過兩種嘅節目哈，好多當到嘅經驗，尤其係漢堡就話哈，哦，真嘅就當咗創意哈，所以就喊啦，我來起做啊，係。哦，所以一次做看啊，本不趕緊來設案呢。有下次咩來留大家分享一下好冇？禮拜參加新的。看到啱好嘅節目。所以就喊白啊，有機會因為來參加。什麼太自家叫我來參加？當然咩朋友，電視機前面呢所有觀眾朋友，喺講知道個嘅呢節目呢，成績好高好料，唔咩有強數嘅料料留太車分享嘅話，日日來報名哦。係啊，唔單止係電視機前輩嘅觀眾朋友，韓國現場大排要按到嘅加油團哦，直接現場報名咪做得啦吼，歡迎大家共下來搞哦。我唔錯，一家之主等等你共下來都要到邊嘅請你共下。全台灣前火料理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